以欢迎大家回娘家的心情，马来西亚分会慈济志工用心布置，一花一景都有巧思。我们是希望说有很多更多的那些蚂蚁雄兵啊，一起来啊帮助商人，把慈济能够推动得更广更远。这个众串的意思就是说，所有的慈济人不管他是扮演什么角色，就是一个都不能少，这样子把它串起来的意思。从双溪大年远道而来的慈济人也精心搭起了竹筒岁月围墙，叮咛大家莫忘那一念。商人一直强调的嘛，小钱行大善，每天投那个五毛钱。慈济志工们以最真诚的心付出，期待在岁末祝福当天与法亲家人幸福相聚。大爱新闻真爱美志工林俊业，马来西亚综合报道。